那刚刚讲了变化题，哎，刚刚是我要取的是不标准，不标准是5%以上，-5%以下。那如果今天我要把它改成 and 的话，刚好是怎么样？刚好是，哎，and 是应该是小于等于5%，而且大于等于-5%。OK，那所以逻辑叙述啊，大概知道之后的话，我把它改一下。那改的话，我直接拿这个来改。把那个偶尔改成 and 好了，所以这边的话呢，把它改成 and 哈，第一个，OK，那里面的话呢，哈，就是改成追是，如果是什么，它应该是，小于等于，所以小于等于，啊，包含5%，小于等于5%，而且呢，大于等于-5%，哈，OK，大于等于-5%。那它的标准，哎，这个表示标准，所以把它颠倒一下。true 的话呢是标准，反之的话呢就是不标准。所以如果做完之后啦，当然你把它向下填满，哎，结果应该也会是一样的啦，哈。OK，所以你会发现哦，哎，虽然这个用 and 跟 or 不一样的公式，可是做出来结果是一样的。哦，各位也不用觉得很惊讶，真的很多工作里面啊，你思考的方向不同，哦，逻辑不一样。可能公式不同，但是做出来结果会是一样的哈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我如果希望怎么样，再来就是做出 VBA 了。好，那 VBA 怎么做啊？基本上前面我们有提过了，反正就是如果我要做三个按钮，第一个按钮是什么呢？当我按下这个按钮的话，就是增减体重百分比的函数。哎，所谓函数是什么？也许我直接按下它，那我直接就把公式丢进来就可以了。按下去，OK，你会发现哦，标准不标准出现了在 L 栏里面。那可是呢，里面虽然看到的哦，是标准不标，可是你游标放上去的话，哎，你会发现哦，它里面居然是丢什么，把刚刚做的公式丢进来。其实我没有做任何事哦，我只是把刚刚的公式丢到里面去。所以这个地方的程式只要写三行就可以了，for i 等于4到13，里面的话 sales。i 列的 L 栏等于刚刚的公式，但是呢，如果你要把一个公式哦直接丢到储存格里面，可能要记得两个重要规则。第一个呢，就是公式里面如果有双引号的话，你要变成两个双引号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如果它里面有列号，你要把那个列号改成 i，不然它不会动嘛哈。那这个第一个就是输出的结果，就是直接把你原来写好的公式丢到储存格里面去。啊，这种方式还蛮好用的，为什么？因为以后你要一键完成很多栏位，对不对？你就一直丢丢丢丢丢丢，你会发现，哎，奇怪，它所有东西都全部完成，看起来好像都全部重新做了，可是实际上你只是丢原来你会的公式而已啦。哦，啊，这个部分的话，等于是，如果你不希望哈，你不想重新写，想 VBA 怎么写的话，啊，这个是一个比较简单的方法，哦。那第二个就是说我输出的话，假如说我是在 VBA 里面处理完，所以我第二个按下去，你会发现啊，输出的结果上面就是不标准，有没有？里面呢就不是一个公式。那这个部分的话呢，实际上就是在 VBA 里面先把逻辑做完，再输出资料到指定的储存格。好，OK。所以哈，这两者差别是在哪个地方处理？这个是在 VBA 处理。上面是丢出去之后，再到 Excel 里面处理，OK，处理的地方不同啊，不过结果是一样的，哦，啊，其实说真的啊，最重要就是结果嘛，对不对？我们最后那至于怎么做的哈，应该大部分人都不会特别关心，除非是内行人然后才会去看一下哦，有没有？我刚如果游标没有放这里啊，其实你说真的，你看得出来吗？对不对？看不出来啊，对不对？而且甚至哦，如果你想要点击啦。你还可以把这边设保护啦，把它隐藏起来不就好了？他也不知道说你到底丢公式还是丢结果。好，OK，啊，最后的话呢，就做一个清除。OK，按下去。好，啊，这三个按钮要怎么做？哦，首先第一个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一样哈，我们把那个，也许我们直接在这边哈，切到 Visual Basic。那我们第一步的话哈，一样是在那个 Visual Basic 里面呢。因为之前的那个 Module 一啊，里面公式已经做了一堆了，已经一堆的 VBA 了，所以呢，我的习惯是在模组上按右键，再插入一个全新的模组，去做什么呢？做刚刚我要做的那三个按钮。
不然的话哈，可能城市太多了，你会找不到，因为尤其有些同学写这边又写那边哈，那所以我是怎么样呢？在这边插入个新的模组之后，并且呢把这个模组的名称重新命名，也许我这个名称叫什么？增减 module 底线，增减体重，哎，有没有？所以以后的话呢，我直接看到那个 module 哈，哎，它就是增减体重的话，那我以后就可以找得到了。哦，可以针对不同工作表，可以给不同的模组，这样会比较方便好管理。哦，OK，第一个，第二的话呢，如果说我今天呢，希望输出什么呢？输出公式到指定的储存格的话，那我第一步要怎么做呢？一样哈，插入一个程序，程序名称的话呢，也许我叫做增减体重百分比函数，底线函数，哎，或者增减体重百分比底线。这个函数指的是 Excel 函数哦，好，那把名称打上去，就按个确定。确定之后的话呢，哈，在里面写一个回圈，回圈里面呢，再放一个什么呢？放一个 Sales I 列的 L 栏等于空的，OK 不过这个现在看到是等于跟清除是一模一样，所以也许你可以把上面再复制，再贴到底下，做弄个清除啦。实际上哦，你可以它的基本前面的步骤都跟做清除资料是一模一样的，差别只是说呢，你要在那个双引号里面哈，把刚刚你做过的公式贴到里面来，所以哈，一先做个for 回圈，for i 等于四这个四到十三列，然后在哪一个位置呢？在 i 列的 L 栏输出我们要的东西，我目前是清除。那我要怎么样把那个公式丢到里面呢？一，先点击我们刚刚的公式，这个地方哦，资料编辑按复制，按右键复制一下，把这个公式复制之后的话，记得哦，先取消哦，记得你这个地方游标如果停在这边哦，你这个时候切到那个 VBA 是切不过去的，点不过去，所以呢，记得哈，一定要先把那个刚刚这个部分取消一下哦，把它按个取消。再到那个刚刚 VBA 的部分的后面哈，把它贴上。不过贴上哈，记得哦，有两件事一定要注意，就是如果你在这个公式里面呢，本来已经有没有，里面是不是有双引号？一二三四，如果有双引号的话哈，记得哦，因为公式本身的双引号跟外面的双引号是两个世界的，里面的是属于 Excel 的。外面是 VBA 啊，你不能混在一起，不然他搞不清楚，两边是不同的哦。所以怎么办呢？请你把这个公式里面如果有双引号的部分，再加上什么呢？加上一个，等于是一个变两个就对了。那在大概会加有总共有四个了哈，所以在不标准跟标准前后有没有？哎，加一下，OK 哦，所以变两个哦，就知道说哦，你两个就是里面的，一个是外面的，这样就分开来。第一个啊，那这个时候应该写第一阶段的哈。那第二个的话呢，我现在直接把它输出了。不过你现在如果直接输出的话，是可以跑。不过呢，会有个问题，我先把它加个 VBA 好了，好 VBA，好，输出到这一栏哈。那如果我现在把它输出的话，基本上你会发现哦，全部都不标准。为什么全部都不标准？你可以点下去看，哎，它什么呢？这个每一个有没有？你会发现哦。它的每一个公式都一样，它不会因为什么呢？往下一列，这个四会变五，有没有？五会变六，所以呢，再来就是说呢，你需要把那个四的列号有没有改成 i 就可以了。好，四怎么变成 i 哦？这边的话呢，基本上呢，我们把这个公式里面呢，看一下这公式里面，第一个是双引号两个，第二个是把列号里面有四哦，基本上呢。它基本上会跟那个 for 回圈的起始值是一样的，那也就是说呢，我要把这个4变成 i，用 i 来取代，它才会跟着跑。不过这个时候你不能直接把那个4给清掉放进去哦，因为 i 是一个变数。那现在这个本身是一个完整的字串，字串的意思就是从头到尾是连续的哦，那你不能直接就把 i 放进去变。它出来就变 JI 哈，不对，所以怎么办呢？记得哈，把这个四选起来，然后呢，先把它切开，
切开的话就是两个双引号，就是一个是前面的，一个是后面的，移到中间，因为我要串接嘛，所以 and 再移到中间，再加一个 i 就可以了。好、哦，所以可以也是，如果你实在记不起来，你应该背口诀，这常用，因为先加两个双引号移到中间，再加两个 and 移到中间，在中间加一个 i 就可以了。啊，不过特别注意啊，这个其实跟那个 Excel 里面那个串公式还蛮像的，不知道各位有没有遇过类似，应该有遇过，我们前面好像也有串接嘛哈、哦。那差别是说呢，在 VBA 里面 and 符号哈、哦，前后要加空白，好、哦，所以最后呢记得哦，补一下什么，补一下空白。好，做完了，啊，做好一个之后哈、哦，后面还有个四，对不对？它、啊、其实不用重做了，好、哦，你可以怎么做？可以把那个双引号有没有到双引号这个范围，把它怎么样复制一下，有没有就这个东西哦哈，然后呢再把这个四有没有把它盖上去，哎，大功告成。不过虽然动作没什么，但是哦，千万不能做错，哦，你如果做对了，它就会 work。那最后直接执行来看一下，刚刚那个列号不会变动，可是现在我们来试一下，基本上哈、哦。让它跑一下看看，基本上我们可以看到最后的结果。哎，输出的话，你发现四哈，下一个会变五、变六、变七、变八，有没有？那它会变的地方呢？基本上啊，就是因为我这个串接的时候呢，把 i 放到那个公式里面，所以它丢的时候呢，哎，就会自动去变更那个 j 后面的列号。OK，好，所以这个是第一个。以后如果说你要把公式直接丢到储存格，用的方式跟这个一模一样，很多地方都可以这样用，而且甚至不是只能丢一栏，你丢很多栏也可以啦。你按下去，叭叭叭叭，全部跑完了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啊。如果你很多栏都已经做好公式，那你希望一键完成，而且自动输出报表的话，就反正全部把它串在一起。因为 VBA 的优点就是你要串几个都可以，你串很多也没关系。好，OK，所以你按下去，所有的动作呢？它就会按照你要的全部串在一起，一次就全部完成了。好、哦，甚至 VBA 里面还可以做什么？它里面还可以设定像闹钟功能，几点几分几秒做一次。还有什么呢？不一定像闹钟啦，每间隔几分钟或者几秒钟、几个小时做一次。只要你 Excel 是开启的情况下，它会一直跑嘛。所以如果你要一段时间去捞什么，捞那个。像台湾的那个股票的相关的资料，或者捞国外的啦，哈，其实也都可以。甚至可能比如说你每天要比对嘛，甚至你写好了自动比对，其实你要的就是比对之后的结果的，甚至是比对之后的某些资料，或者是说不是某些资料异常的话，那你可以设逻辑条件嘛。啊，再直接告诉你就好了嘛，不然你不要每天就是为了捞那些资料，你每天要花多少时间？但是如果你这些资料全部都把它全部串在一起，就是最后拿到结果就好了嘛。OK，所以你可以专心致力于就是最后那个结果的去分析，做一些后续的动作。我想这个应该才是比较重要的哈。OK，所以这边的话呢，第一个如何把那个我们的公式丢出去啊，请各位试一下。那关键就是一先跑一个回圈哈，for i 等于四到十三 next。然后呢，在 L 栏里面呢，输出公式哦，这个部分请各位试一下，好、哦、啊，贴上公式两个重点哦，一双引号如果有的话要变两个，二里面的列号一般是会跟 i 的初始值一样，然后呢把它改成 i。